哦，还要拿油。好了，拿油吧。用这个，好，有油了，啊，搞定了，火把成功了，啊，搞定，收工。我觉得火不能熄，我觉得火熄了我就收工了。来，你投，人投你好。看这什么冰壁的邪神迷宫啊！你不要，我没有光顾于黑暗哦，这是光明与黑暗第二部冰壁的邪神宫，对吧？我就在宝箱面前倒下了。啊，重来一次！干，我完全忘记顺序了。看这轮顺序是三小。干，然后这轮还没有火，靠背的，根本是个绝体绝命的那个。我哪一个啊？我哪一个还没用掉火？这个还没用掉火吧？我觉得我应该至少可能还要再一次的那个。干，这大洞还没看懂，靠腰。啊，我要读到哪一个才那个？五九吗？是什么时候的？干，这连右边的洞口都还没有。这个吧。对啊，这扣我血啊，你妹！这个时候还差多少来着？这时候已经剩两个了，我找一个火比较多一点的，不然这样不行，这样会挂。看这个，44分这个。先把这个开来，对。哎，我是还没去，是不是？那我还没去哦，那46那个吧。那就这个了。你累不累啊？每天掉，每天掉的。而且这个地方就一定会出现这人头，就很，哎，没有，哎，运气不错。我根本可能要再补一次。对，我觉得这一次一定要补，这次不补大概没办法。而且它有些设计是变数，它强制你一定要先就要重复来回解才行。你看，我这样进来就是浪费时间，因为我这样进来，我根本没有办法直接拿油，所以他等于必须逼你说，你一定要回去调查完，拿到下一个线索才能再回来。这个我觉得是蛮糟的一个设计。哎，不是，还没啊？哦，你烦不烦啊，大姐？对，但是他强迫你一定要重新调查，你才能再去拿下一个东西。你不能够一次就全部先收集起来。
哦，你看我又不会被扣血巴拉蛋，啊，就莫名其妙一堆点会扣你血，就很鸡啊。那血量不知道够不够到得了后面。这血量够吗？有点微妙，我觉得这个血量有点微妙，好像够又好像不够的感觉，试试看吧。啊，就刚好不够，嘎，这差一咪咪。差了一滴血，你为什么要这样搞我？而且仔细一想，我等一下好像还要再回到那个地方一次，哎。而且你想哦，我等一下还要再回去那个洞窟一次，那又是一整条血了。没调查油是不是？干！我还被这个飞头蛮再多扣一次血，然后突然这飞头蛮有够烦的。飞头蛮好像几乎都会出吧？我知道我没拿油，我发现了。路普不行，路普你活也不会回复啊，除非我要读在更前面的档。你看这条路它一定会出啊！妈的飞，这飞头蛮掉落率根本是两，现在的飞头蛮两倍掉落是吧？飞头蛮超绝 up。那这箱子到底有什么东西啊？那我下一轮怎么办？没有钥匙，干你还要找钥匙干？收工了，玩毛啊！不是，问题是你有一些必做的事情没有办法，你loop没有用。重点是你有很多要强制跑的路。敢试吗？好，是啊，好，我们去看一下。我拿油补血。我是打算看攻略重打一遍，我是真的这么打算。太难了啦。这根本不是考你解谜啊，这根本一定逼你要重打、啊，这个是逼你一定要重打，你要背路线呢、啊。搞没有想到作者可以击逼成这样、啊，而且重点是他并没有设计成说你一条血可以刚好玩完，所以你会卡死。哎，搞不好一条血可以过，有没有可能？如果不用的情况下，一条血是不是一定能过呢？我在想这件事情，有没有可能一条血可以过？如果是这种，应该是设计成你刚好一条血可以过，但是我觉得不可能啊！你光是爬进爬出，爬进爬出，就不知道丢掉几条血了吧？
什么 Kanban CBAG B 什么东西啦 ？Kanban 是什么啦？我还扛棒啊！干，人家是钢琴哦、喔。抓回去按钢琴哦、喔。C B A C C 是哆嘛？哆 B 是什么 ？C B A G G 好像是拉是吧？我也忘了，随便啦、啊，我在活着走出去再说吧。还毛钢琴，先能活着走到钢琴前面再说吧。C 是哆嘛，哆西拉哆，看有用吗？拿到了钥匙，然后呢？你又走不下去。感觉又走不下去，有毛用？阿普吉巴嘎崩，敢重烧柴，重烧屁股比较快啊！重烧柴。没事，我刚刚一下闪神了，抱歉。我刚刚，门燃料门火了。不是啊，你看我走到这边就已经五分之一血条就快没了，根本就跟吃了一个霸王香吼拳一样啊！龙虎乱舞都还没放，我玩毛！妈，进去就要再吃一个 Max 版的八智女，然后再出来吃个大蛇 T， 我玩什么玩？你又不是马工雅典娜，还可以开大招补血。然后顺便在彩画堂客串一下，莫名其妙。干了半血就没啦，吃两发超币了。干，我要看攻略重玩，我受不了了，这不看攻略玩不行。干不行，我要重玩，我要看攻略重玩。至少前面我要看攻略打，后面再说。我也觉得直接看攻略重跑比较快，他妈的，这太搞人了啦！攻略在哪里啊？这个吗？攻略在这里啊！其他网站吧。看，该消耗魔法石了。你有找到是不是？我这样去点。哦，最短攻略法，干做得好。来，看攻略打，看攻略打，我受不了了。敢会跟我，这个都不会跟我有毛用啊！你过不了关啊，这更残酷、啊，这无限轮回啊！这就是行动值结束，行动值 over 啊！是不会跟我们是没有错啊，干他不是跟干，我还选错靠背啊！看，我现在开始体会到当年那个凤凰又双针在拯救嘟嘟噜时的绝望感，我也感受到了那股绝望了，拯救嘟嘟噜的绝望感。